朋友们。有混响吗？你们能听到吗？就是有那种混响吗？有吗？有吗？有混响吗？有没有混响呀？我的麦克风有没有混响呀？嗯，这样呢？这样有混响吗？这样有混响吗？这样不可能还是没有混响吧？好响声，没有混响，没有混响，怎么会？怎么会？怎么会这样子？我的这个面光灯啊，真的是没有什么用，我觉得。谢谢甜味美少女。这样有用，可是直视我的眼睛。谢谢池塘男孩。有面光吗？谢谢单推人。不是有面光，有混响吗？谢谢雪碧，迟到男孩。有没有混响呀，大家？我这里能听见超大声的混响哎，可是你们听不见混响，我的麦克风不会坏掉了吧？听不出混响，那要这麦克风有何用？我好像是个傻子，现在应该能听到混响了吧？我麦克风没调好。我天哪，我是个傻子！我这么长时间了，我天哪！现在有混响啊，难怪我麦克风没调好，混响超大。那我把混响开小一点，现在小一点了。后边这个烫音架好像。谢谢 Cooker。好的，现在既然有混响了，谢谢杨小溪和小程程。谢谢一百川。谢谢，每天都想喝摩卡。谢谢梦想成真、顺其自然和 Cooker。好的，唱什么歌呢？谢谢 Sarky 出家版，这首歌叫《毫无保留的爱》，前2天我有在口袋房间推荐哦。有点困，确实很困，明天早上要去扫墓呢。明天要早起，但是我还是想直播，因为今天就这2天化了妆都没直播，好像。谢谢 Slu。谢谢一个面包。
谢谢不挡道秃头 Cooper 和叶家小萌新。我想把iPad 架得高一点。谢谢一个面包和小树，世界第一可爱。我要吹吹暖风机，好冷哦。吹吹我的手，让我找，谢谢不挡道秃头 VR 公演没看过哦。这个灯照的我的眼睛太疼了。抢了多少红包？没抢多少红包。我要找一首歌哦，调暗点，可是调暗点我的脸就不漂亮，我把我的手机灯光调亮一点。好了，现在我把手机灯光调亮了。这首歌蛮好听的，这首歌是牙医的飞，心飞的飞。牙医的那个他们组合的名字打出来是 GREEEEN， 就是 green， 然后有四个 E。 不知道要唱什么歌。谢谢 Slu。眼睛好红，谢谢一串波波，因为隐形眼镜戴的很不舒服哦。唱辛弃疾吧。我试试啊，因为有可能没开嗓。谢谢每天都想喝摩卡。学生服とあなたがいる。学校とか名前さえもわからないけど、すれ違うたびドキドキする。いつか笑った顔がとても素敵で、見とれていたの遠くて、私の秘密。七時十二分の初恋はハートまで近づけない満員電車。你们弹幕能不能就是稍微那个什么一点，别这样。
音乐和麦克风的比例是对的吗？少しくらいは こっちを見て 性格とか成績とか 知らないくせに 恋はいつでも思い込みね きっと私にとってレーダー王子様なの白馬に乗ってないけどたった20分の短間目と目楽しいデートたった20分の夢の中憧れのあなたがいる帰りも会えるかな7時12分の初恋はハートまで近づけない満員電車7時12分の耳を埋めてあなたしか見えなくなる不行了，不行了。我跟你们讲，今天我出去泡温泉了，然后在泡温泉的地方，我发现了山寨的林娜贝尔、山寨的星黛露和山寨的米奇，然后好多小朋友围着他们。然后好多小朋友围着山寨的星黛露和林娜贝尔，山寨的米奇一个人孤苦伶仃地站在一边，所以我去跟山寨的米奇打招呼了，我还跟他说辛苦了，就是像真的在迪士尼跟那些人物讲话一样，然后那个米奇还握了我的手呢。就是长得很山寨，他就是山寨的，因为我好像说了一个废话。对啊，为什么小朋友？其实我也不喜欢米奇，我只是觉得他这个工作人员有点辛苦，他孤苦伶仃的站在旁边。非常的可怜。其实我不知道我要唱什么歌了。他说我不是这样，没有，他们非常的，他们就是真的自己融入角色，你们知道吗？我就一直跟他说话，然后他就跟我比很多动作来表达自己的，就是用肢体语言来跟我对话，你们知道吗？非常的敬业的。
谢谢 D 叉。要睡的就去睡吧，去休息吧。我要点什么呢？找不着什么歌来，不知道有什么歌。来吧呢。这种你讲这种话，你不会害臊吗？我是纯种中国人，中国河南和中国重庆混血。是中国人就不讲怪话。我有双标了，我可以自己讲怪话，但我不让别人讲怪话。你去当皮套人，好羡慕，我也好。好想做皮套人，我觉得皮套人很酷。我觉得皮套人很酷。我觉得皮套人很酷，谢谢世俗欲望。谢谢小萝卜。哔哔哔哔。谢谢蛮好。明天7:30就得出发了，很早的。iPad 固定不住，好像固定住了。让我会一直孤单，这一辈子都这么孤单。我想我会一直孤单，这样孤单一辈子。天空越蔚蓝，越怕抬头看。电影越圆满，就越觉得伤感。有越多的时间，就越觉得不总是孤单，做自己的日子。喜欢的人不出现，出现的人不喜欢，有的爱犹豫不决。
还在想他就离开，想过要长久一点，却发现长久更难，于是我学着孤单，过着孤单的日子。当孤单已经变成一种习惯，习惯到我已经不再去想该怎么办，就算心烦意乱，就算没有人作伴，哦耶，落寞之间怎么换算，我独自走在街上望着天空找不到答案，有答案，不要吵架好吗？习惯到我已经不再去想该怎么办，就算心烦意乱，就算没有人作伴，哦耶，自由和落寞之间怎么换算，我独自走在街上看着天空找不到答案，珍惜伤感，有越多的时间，就越习惯不安，因为我总会孤单，过着孤单的日子，我想我会一直孤单。唱啥了？唱什么？我来搜搜看，这样子的白狐有没有？对不起，让我来。看一下原唱吧，前奏这么长吗？怎么那么长啊？前奏我先跟跟试试，我没有唱过这样子的。我是一只小小千年的，千年修行，千年孤独。再苦，灯火阑珊处可。找不着第二着，对不起。我是一只等待千年的狐，千年等待，千年孤独。滚滚红尘里，谁又种下了爱的蛊？茫茫人海中，谁又喝下了爱的毒？我爱你是你真意，譬如戏寒窗苦读，离开你是你真金榜题名，东方花烛。
世上梦都化作虚无，能不能为你再跳一支舞，只为你临别时的那一次回顾，你看衣袂飘飘，衣袂飘飘，天长地久都化作虚无。谢谢文墨，谢谢送礼物的小伙伴们，谢谢。十几年前，没有十几年前吧，有十几年前，十几年前吧，十一二年前。我是一只等待千年的狐，千年等待千年孤独，滚滚红尘里谁又种下了爱的蛊，茫茫人海中谁又喝下了爱的毒。我爱你是你斟一瓶入戏寒窗苦读，离开你是你斟金榜题名东风花烛。白狐，你看衣袂飘飘，衣袂飘飘，海誓山盟都化作虚无。能不能为你再跳一支舞，只等那一次回顾，你看衣袂飘飘，衣袂飘飘，天长地久都化作虚无。他怎么还在能不能啊？这只狐狸执念太深了啊！这只狐狸的执念好深啊，他要重复好多遍啊，救命！沙啦啦啦 ，Sudeki ni kiss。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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明日は特別スペシャルデイ。一年一度のチャンス。Oh darling, do I, do I, oh darling, do I, do I, 誰に、ガニバン、悲しい、Oh baby, do I, do I, oh baby, I love you。 甘い甘い恋のチョコレート、あなたに開けてみても、目覚めるルカナ、ワテジョトル、シメジョウ、バレンタインデイキス、バレンタインデイキス、バレンタインデイキス、恋の、不行。素敵にキス。ロマウス。Oh darling, do I, do I, oh darling, あなたを呼び。不行了，第二段我不行了。欲しい、Oh baby, Oh baby, 这一整段我都不会呢。
唇あなたの腕の中バレンタインデーキスバレンタインデーキスバレンタインデーキス恋又不行，我老是记得是最后一段歌词，不行就算了吧，我们放弃。只是因为最近情人节突然想到这首歌，耶！对的，是上个世纪的偶像歌曲了，昭和时代的偶像歌曲。我知道要唱什么歌了。聞いてよその日を飛び越えて砂に書いた I miss you誰にも会わずに出来屋の北へ向かうわ彼に伝えて今でも好きだとジョニー伝えて千円返して潮騒のメモリーは際は寄せでは返す波のように激しく来てよその日を飛び越えて砂に書いた I miss you 来てよタクシー捕まえて波打ち際の豆早生まれの豆と「さよならも言わずに」「再びルルルル」「約束をしないで」「北へ行くのね」「ここも北なのに」「寒さくられ」不会了。副歌我会。潮騒のメモリー私はギター Am9のアルペジオ優しく来てよその日を飛び越えて夜空に書いた I'm sorry来てよその川乗り越えて三寸マネー友達少ない豆糸豆糸嫌いよ
是小泉今日子的《追忆如潮》，这首歌是《海女》里边的插曲吧。其实还有一首他的歌我很喜欢，不是《Nandi da de Idol》，是有一首《美人鱼》的歌曲，但是我不会唱，但是我很想给你们听一听，真的非常的可爱。我要开原唱了啊。泣き去る灰から人形キュートリ月と木泣き去る灰から人形月と木我不会我不会这首歌很 idol， 然后也很可爱，非常的昭和，我很喜欢这歌。后面有两句我是会的。整篇会唱的也就这么多了，这首歌我很喜欢，就是讲的什么这个人鱼的屁股扭啊扭，很可爱，我觉得。来吧，说到昭和时代，就不得不唱一首非常有名的歌曲。私はリトルガール熱いムーン聞こえるでしょう素肌にキラキラサンゴ礁二人で切っていいのあなたが好きな私の恋は南の風に乗って走るわ青い風聞いて我后面好像不会唱了好像
我好像这段不会唱。看一下原唱了。夜色是雨，没我的，没我写的你那一天，うつむき加減のリトルローズ。渚は恋の二人の頬が、あなたが好きや、私の恋は南の風に乗って走るわ。对吧？说到昭和时代，就不得不提到这首歌。很向日葵，是吗？我不会唱这首歌。碧绿色的，碧绿色的兔子。听不到我说话了，可能听不到我说话了。懐かしい痛みだわ、ずっと前に忘れていた。でもあなたを見た時時間だ。对不起，再来一次，给个机会。给个机会。前に忘れていた。でもあなたを見た時時間だけ共にしたの。幸せと聞かないで夢だけが美しく見えるのはね。不会。月だった優しさも今は甘い記憶。Kiss me, baby. We can never be. 我不会唱这里英文，就是他。对。这是他这个英文其实说的蛮好的，这个日式英文里面，这不是很日式的英文。嗯、后面不会了。想听日式英文，普拉伊多。
可以吗？日式英文。Sweet memories。下播了 ，iPad 没电了。iPad 没电了，欢乐的时光。不知不觉就要说再见。我再看看有什么歌。唇膏叠色，对，上次在问来着，今天用的这支是这个什么 MAC 的，它的色号是什么？这支用了很久，这是好像是2018年还是2019年的时候买的，我不认识，我不知道怎么开色号哎，我回头拍在口袋吧。然后再叠了一个吉尔斯图尔特，我现在知道它叫什么，叫吉尔斯图尔特的这个 bling bling 的，我。回头4年前买的，对，它应该过期了吧，但是无所谓，我很喜欢这个颜色，而且这一直是当时是在澳门买的呢。下播了，大家。拜拜，然后，拜拜。